定北侯宋萧凯旋之日，陛下设下桃林择亲，世家小姐皆可将发带寄于桃枝。宋萧一箭射中谁的发带，谁便是未来的定北侯夫人。小姐，别家小姐都快发带寄到树梢上了，您这颜色本就不显眼，不站好位置，侯爷如何射中？我重生了，重生在宋萧设发带选亲的这天。前世我就是怕他瞧不见，才特意选了最醒目的位置。结果那条发带成了勒死我温家满门的投名状。小姐，选亲马上开始了，只要射中就是天大的福气。福气？这种血淋淋的福气，谁爱要谁拿去。这一世，我便顺了宋萧的愿，让林婉独自做他的侯夫人。小姐，您扔了，那可是……就当这东西从未存在过。侯爷身手了得，若是不小心射中好几条，那便按顺序纳妾。这可是受了皇上旨意的，特意为您纳妾寻个合理的由头。纳妾是婚啊，那怎么射中了，是我的！恭喜林姐姐不，该改口叫侯夫人了。转折便从这里开始了。恭喜林家林婉获陛下赐婚定北侯。回陛下，发带确系京城林家林婉小姐之物。谢陛下赐婚。去让小姐们都过。他在和公公说什么？怎么感觉心里这么不安？陛下有旨，发带乃各位小姐私人物品，理应各归原主，请各位小姐按需上前领回，不得有。上一世，这些发带明明是留在了树上的，怎么会搞出这种幺蛾子？小姐，若最后只有您没去领，那可是违抗圣旨，这众人都在，轻则杀头，重则要诛九族的呀。温姑娘，我先退下了。温玉姑娘，大家都领完了，怎的偏偏剩了您一位？老奴斗胆问一句，您今日可有将发带绑上去？绑过的。哦，可老奴瞧着这树上已经空无一物了。回公公，臣女兴许是方才绑得松了。这园中风大，发带想是被风吹走了。吹走了？那倒真是不巧。那姑娘可还记得你方才绑在了哪儿？在那处。回禀陛下，老奴瞧过了，那处树杈上确有发带勒过的痕迹。小姐，公公是在给台阶下呢。咱温家是四品命官，公公怕是想做个顺水人情，成全这桩婚事。不过这风啊，说不定就是侯爷的东风。冥冥之中，兴许是上天帮侯爷又选了一位妻妾。陛下，刚好今日侯爷也只选了一人，不如顺天意，让温姑娘入府纳为妾室，如何？真是好深的心机，发带飞了都能飞进侯府，凭什么？一四品官的女儿竟想赖上侯爷？妾室，他们怎会知道我连这正妻的身份都不想要？温家通敌卖国，正需确凿。小姐，陛下正等着您谢恩呢，这可是进定北侯府的大好机会。不，我绝不重蹈覆辙。陛下，民女温玉有本请奏。公公，天意大不过陛下旨意，既是为侯爷选亲，理当以陛下先前所说，按射中为主。这温家小姐莫不是脑子坏了？送上门的富贵真是个歹子，她以为定北侯府是想进就能进的吗？若因一阵风就纳了民女，这对在场的其他姐妹们实在不公平。我绝不能把命运
再交到宋萧那种人手中。既然温姑娘如此通情达理，臣也没什么好说的，一切听皇上安排。陛下，众人还等着呢。宋家权倾朝小，朕这傀儡皇帝若处理不好，怕是难以下台。但既然宋耀没回绝，朕必须得找个万全之策。朕听闻温家小姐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去年的诗文还摘了天香学府的头妆。如此佳人，确实可以胜任宋将军的东风。今日大喜之日，朕便应了天意，为你赐婚，可好？这下坏了，皇帝亲口说出这些话，连反驳的机会都没有。陛下，臣方才摘了一条发带，不知可否也沾沾喜气，赐婚与臣。谢良，他怎会来？前世他不是终身不娶吗？臣在此向陛下求个姻缘。竟然是谢相，他可从来不参加这种选亲宴，百官之首也来凑热闹。今日这是怎么了？小姐，侯爷和谢相向来文武不和，这满朝上下，恐只有谢相敢在此时开口了。谢灵，前世他明明终身不娶，孤独一生，为何今生会出现在这儿？谢爱卿，你向来不喜热闹，怎么来了？快赐座。谢过陛下。今日陛下同臣讲过，晚些有定北侯的庆功宴，期间设有婚配大会。陛下曾许诺，若是臣有此意，必可一同参与。臣方才在园中拾得发带，本想当场寻主，奈何临时有要务处理，走开了一站。微臣斗胆一问，陛下刚才对温姑娘说的话，可还算数？作数，当然算数。快，赶紧去给谢爱卿核对发带。我的心跳得好快，竟然和刚才面对宋萧时的恐惧完全不同。管不了那么多了，只要能逃离宋萧，谢灵是最好的选择。温玉小姐，您仔细瞧瞧，这可是您的发带。回公公，是，这是臣女的发带。如此，见过温氏姑娘。原来是温氏姑娘。见过谢相，她的眸子竟然生得如此好看，像是不染尘埃的深潭，却又让人看不清底色。好，甚好！郎才女貌，实乃天作之合。传朕旨意，赐婚丞相。谢陛下恩典。小姐，你慢点，方才真是吓死奴婢了。那定北侯的眼神，像是要把咱们吃了。能不嫁给宋萧，已是上天垂怜了。小姐，奴婢不明白，那定北侯手握30万西北军，多少人抢着要那名号，您为何？名号？你是说那个杀人的侯夫人虚名吗？你这种心机深沉的女子，只配待在这里。灾星！自从你抢了婉儿的正妻位，西北军的五运就散了。去给死去的将士们赔罪！温家通敌卖国，证据确凿，诛九族。那个曾经名满上京、一笑倾城的温玉，竟成了人人喊打的卖国贼。那天发带飘起，还真是造化弄人。小姐，您在说什么？什么发带？没什么。既然老天让我重来一回，这转折我守住了。见过侯爷。你何时与那谢家呆瓜混在一起了？侯爷，民女不懂您话里的意思。不懂？谢灵那种病秧子文臣，值得你费尽心机去盘点？谢江与侯爷都是国之栋梁，今日之事，一切皆有天定姻缘。民女身份低微，着实配不上侯爷。配不上？温玉，
你当本侯是那些好糊弄的蠢货吗？你从一开始就没有把发带绑上去。这树上的发带足有100来条，为了避嫌，大家选的布料大同小异，除了那几个特意打点的，外人根本分不清。他是怎么看出来的？这些行径与前世那个高傲冷漠、从未正眼瞧过我的宋萧完全不同。难不成他也重生了？你怎么没将发带挂在最显眼的地方？温玉，你不是最想当侯夫人吗？侯爷，莫要说这些无中生有的话。今日来此，乃是不想忤逆爹娘，而且现在的侯夫人是林家林婉，您与我毫无干系，请自重。自重？我若是不自重，你又能如何？去皇帝那儿参我一本。温玉，你看看这朝堂之上，谁敢参这本，谁又敢接这本？侯爷，林姑娘在找您，陛下要赠与您婚配奖赏。哼，去退婚，否则我不介意让温家早先被抄。小姐，您怎么了？丁北侯到底跟您漏了什么？他拿到了温家通敌的证据。不可能，老爷向来心系百姓，是京城出了名的忠臣，怎会通敌？是啊，他心系苍生，可权力在宋耀手里。前世我连他最后一面都没见着，再见时，他已被迫失京城，成了叛国贼。小姐，您在说什么胡话呀？温姑娘，谢相，姑娘不必为了婚事感到委屈。民女，方才谢某只是斗胆猜测，姑娘不想嫁入侯府，这才出面替姑娘解围。至于这桩婚约，谢某自会找机会去和圣上阐明清楚，绝不强求，定会还姑娘自由。他可是一国之相，万民敬仰，为了不让我为难，竟愿意委身向我解释这么多。皇上虽是宋家的傀儡，但宋谢两家已经到了水火不容的地步。若谢灵此时去退婚，只会让皇上更难做，也会让宋萧觉得我依然在他掌控之中。谢相，不必麻烦了。其实能嫁与您，是民女三生有幸。方才民女失态，并非这桩婚事，而是因为家父。民女斗胆，家父温大人一生勤恳，却恐遭小人构陷。谢相为人天下尽知，民女恳请谢相，若温家有难，还请谢相能帮忙查明真相。温姑娘放心，若温家当真清白，谢某定当竭尽所能，绝不会让温家蒙受不白之冤。民女谢过谢相。温姑娘，请留步。他的眸子竟然是我见过最清澈的。若谢相不嫌弃，这发带便请谢相先行代为保管，等大礼落成之日，再请谢相为我亲手戴上。好，谢某记下了。这又是怎么了？难不成是爹爹在宫里得了什么赏赐，高升了？快看，是温家小姐回来了！这就是未来的丞相夫人啊！温家真是好福气。小姐，小心脚下。我的天啊！小姐您看，还有那一整箱的纸器。见过温姑娘。这是丞相给您的订婚赠礼，请姑娘核对。这么多，丞相他人呢？丞相托卑职转告姑娘，他本想亲自送礼登门，但奈何宫中临时有急事处理，实在抽不开身。丞相说，绝非是他自视清高冷落姑娘，等手头事务办妥，他定会亲自登门向姑娘赔罪，望姑娘莫要怪罪。赔罪？他那样身份的人，竟细心到了这种地步，让温家早些被抄。小姐，奴婢从未见过哪家下嫔这般细致，谢相可是日理万机，今儿还怕您多心，特意派人来解释。是啊，
他那样的人物，何须向我解释这么多？前世我像是一叶孤舟，在西北的狂风暴雨里被打碎，可现在，那颗一直漂浮不定的心，突然有了依靠。那便请大人转告丞相，说既然陛下已经赐婚，夫妻之间何须言辞？玉儿，谢相是个百年难遇的好夫君，你能嫁入相府，温家也算有幸。女儿也觉得谢相与传闻中大不相同。谢灵虽然年轻，却是靠着实打实的功绩做到这丞相的位置上的。你瞧瞧，这当今天下，有几个人能游走6步，却依旧能以天下百姓为己志？老爷，谢相送来的礼单已封尘入库，这是您要的茶点。谢灵虽是良配，可这京城的风浪……爹爹话里有话，显然还藏着很多没说，但只要知道他是在为我好，便足够了。爹，谢相入相以来，朝中对他颇多非议，尤其是边境那边。女儿听说，近来西北军常有书信往来，不知爹爹可曾听闻边疆流言？你从哪儿听来的？只是庆功宴上听人嚼舌根，说有人与外敌暗中通气，字迹竟像极了家中的老友。玉儿，你听着，温家世代忠良，无论何时，外人如何构陷，你都要记住，爹爹行得正，坐得端，绝不会让你以生在温家为耻。爹，女儿明白了，只要有您这句话，女儿什么都不怕。小姐，如今圣上已经赐婚，您就是未来的丞相夫人了。谢相权倾朝廷，您为何还这般忧心忡忡？谢相的权势是他的，温家的命脉得掌握在我们自己手里。您的意思是？宋萧手中的那些证据，若是爹爹不肯低头，他迟早会发难。我不能只等着谢灵来救，更不能成为他的软肋。3日后，我会参加今年的学府楼考试。天香学府，那可是百里挑一，只有摘得头槌的人才能破例升为女官。小姐，您大可以求谢相提携，何必去受这份苦？借谢灵的职位之便，确实容易，但那不是我温玉。这一世，我要靠自己的本事帮他，帮温家。我要做的是并肩而行的同僚，而非拖他们后腿的后宅妇人。去准备文房4宝，这3日谁也不见。小姐，以您的才华，这届天香学府楼的头筹定是您的。奴婢听说，那林婉小姐连半篇治国策都写不全，整日只会绣花扑蝶，哪能跟您比？我苦读多年，不求虚名，只求能为大朝尽一份绵薄之力。侯爷，您怎么这个时辰？3日后的学府考，把头筹让给婉儿。侯爷，您说什么？这考试关乎女子入仕名节，林婉她根本不懂策论，您这是让臣女弄虚作假。弄虚作假？本侯已经命高官提前为他做好了答案，他只需去做一做。温玉，你抢了原本属于婉儿的侯夫人名号，如今把头朝让给他，难道过分吗？他需要这个名号傍身，不然跟着本侯在军营里，他拿什么抬起头来做？可这是我苦读10年的结果，侯爷难道就从未看过我的努力吗？你往后还能继续考，这一次对你来说不过是锦上添花，可对婉儿来说，这是她的脸面。算你识相。瞧见没？那位就是曾经的京城才女，可惜啊，最后还不是连个名分都守不住，被困在这风沙里。什么才女？头筹还不是人家林夫人的？她这种灾星，就该一辈子锁在军营里。那一退掉的不仅是头筹，更是我的一生。我被永远的锁在了这西北军营中，再也没能回到那个繁华的京城。
小姐，您又梦到以前的事了。前世我自觉亏欠，这一世我温玉不欠任何人。这一回，谁也别想让我让出半步。侯爷，您不能直接进去，我家小姐正在闭门备考。侯爷今日不陪着林姑娘，怎么有空到我这书房里来了？头筹让给婉儿吧。侯爷这话真有意思。她林婉现在不已经是你明媒正娶、人人羡意的侯夫人了吗？怎的，还看得上这区区一个学府楼的名头？她终究是一介女子，又是初入侯府，若是没些经世的才名傍身，她只会自觉出身卑微，配不上定北侯府的门楣。哦，给了这个名号，她就觉得是名冠京城的奇女子了，就能扎眼她胸无点墨的真相了。温玉，本侯在跟你商量，你非要如此咄咄逼人吗？咄咄逼人？侯爷，我倒是觉得她林婉跟你挺配的。她花钱买通关系改掉发带的颜色，你如今又想花钱化权给她买个名号，一个投机取巧，一个以势压人，你们二人不是天造地做的一对吗？温玉，宋萧，你疯了，放手！温玉，你看着本侯，说到底你心里还是对我有气，你觉得本侯负了你，所以你才故意投向谢灵，故意在本侯面前摆出这副清高的样子。你根本就不理解本侯的苦心。苦心？你的苦心就是逼我让出苦读10年的头砖。谢家算什么？我不瞒你，等本侯剿灭外敌凯旋之日，便是我西北军清理掉谢满门之时。这天下终究是姓宋来说了算。你现在求我，只需你点头，我立刻去让圣上收回赐婚的成命。你也不必跟着那个病秧子丞相守一辈子空房，跟了本侯，等来日攻城，你便在那万人之上的6宫之中，如此尊荣，难道抵不过一个虚名？宋萧，在你眼里，世间万物皆可卖卖，皆为你向上爬的筹码。但你记住了，天香学府楼不是你的私产，那是给天下所有寒门平民女子一个为国效力的机会，是朝廷选贤举能的圣地，不是给你们这些权贵用来装点门面、互相炫耀的资本。我不想再多说什么。侯爷既然已经请了当朝尚书去提前代为书写策论，手段如此高明，难道还怕林婉夺不了头整吗？温玉，你非要这样想本侯吗？本侯之所以让你放弃，是怕你到头来没拿到那头签，会因此失落难过。不然，本侯何必亲自跑这一趟劝你？多谢侯爷这份操心，不过侯爷多虑了，失不失落是我的事，让不让是我的准则。小姐，侯爷他……请侯爷自便，以后这种毁人前程的商量不必再提。玉儿，这都丑时了，怎么还没睡？爹，您再帮我看看这一篇。宋萧说他请了尚书给林婉提前写答案，您昨日不是说那尚书？尚书？哼，当朝除了你爹我，哪还有一个有真本事的东西？他们要是能写出治国良策，当今丞相谢灵也不至于整日操劳到半夜，连觉都睡不安稳。小姐，这几日您彻夜复习，都瘦了1圈了。老爷，你也快劝劝。劝什么？不拼？难道要把温家的前程交给那个只会请托的尚书？行行行，你这倔丫头，来，这段策论关于北地税收的。温姑娘，谢言让卑职送来一些糕点。谢相知道我家小姐在苦读。相言说了，他知道温姑娘不恤寻思，所以关于考试的事，他一个字也不会提，更不会在考官面前多言。相爷差卑职送这糕点，只是想让姑娘知道，他并不是不曾想过帮你，只是更尊重姑娘的选择。
子时刚过，他还没休息吗？子时偶时，正是相爷处理边关加急件的时候。去，帮我回话给相爷，糕点很甜。小姐，歇会儿吧，这糕点是相府刚送来的，还热着呢。子时已过，谢相还在处理家急事务，我若现在睡了，倒显得辜负了这份心意。麻烦大人将这封信带给谢相。他还没睡，温姑娘正吃着您送去的糕点，说是精神头足着呢，非要请教这几个治国策的问题。又有问题。相爷，温姑娘又有疑问。白姑娘，拿来。这哪里是送信，分明是替相爷和温姑娘跑了一夜的红线。嫌累？不累，卑职这就等着下一趟。相爷的字当真是绝了，倒真像是高山流水的画卷一般。小姐，相爷末尾写了什么？他说我是他见过最奇特的女子，有着非比寻常的魅力。相爷这哪是解惑，分明是借着解惑的由头在夸小姐呢。小姐怎么不回信也夸夸相爷？他身上的优点实在太多，我竟不知该从哪一处夸起。回了倒显得词穷。谢天谢地，今夜这鸳鸯戏总算唱完了，我也能回去歇口气了。小姐，要不今日这妆画得淡些？不，画得精神些。今日是天香学府楼考试，我定要以最好的姿态走进去。哟，这不是温妹妹吗？瞧，是未来的丞相夫人和定北侯夫人对上了。这天香学府考向来凭真本事，今天可有热闹看了。温妹妹，你怎么也过来了？我还以为你这几日忙着备婚，没心思操劳着考学的事呢。这天香学府开大门纳贤才，我为何不来？我若能入仕做官，便可庇佑百姓，岂能不来？志气倒是不小，只是我还以为侯爷前2日已经去温府和你打过招呼了。侯爷疼我，特意找了最有名望的老师日夜教导。今日这头筹，怕是妹妹要白跑一趟了。我看并非教导，是让你对着上书提前写好的答案死记硬背。温玉，你胡说什么？你竟敢污蔑侯爷！天哪，难不成侯爷真的提前弄到了答案？林姐姐莫要动气，这学府楼乃是雅致之地，还是在卷子上见真章了。时辰已到，封卷。天香学府楼果然名不虚传，这些古本平时连见上一面都是奢望。若非考试，咱们这种身份也进不来。是啊，真想在这儿待上一整天，哪怕只是翻翻书也好。书卷之中自有千秋，这一楼的文气才不枉我们苦读多年。所有应试考生听着，主考院批阅已毕，尔等即刻往前殿听候宣誓，半刻不得延误，迟者以弃考论处。怎么这么快？我还以为要等明日才出结果。看这架势，莫不是要当场定名次？这次竟这般急！
批阅已毕。今年策论奇才辈出，休以2篇文章最为出众，难分伯仲。但历来头魁只能有1位，依学府规矩，2位需入殿现场答试，由3位大儒亲自定夺。不是说上书亲笔吗？为何还要现场答试？侯爷，我也没想到温玉那个贱人竟然能跟我并列。现场答试考的是心智与名声，侯爷，这回可没机会让人提前写好草稿了。最后一道试题，边关苦寒，百姓流离，若要长待久安，当行何策？应加派援军严防死守，在广设军粮库，以壮军威。温姑娘呢？边关之患不在兵，而在民心。当推行屯田之策，化兵为农，藏粮于民，唯有百姓粮仓领食，边疆方能固若金康。若只知动刀割，只会让北渡满目疮痍。他说的不是空谈兵法，而是治边之本。知兵者易，知民者难。温姑娘这一答，胜在见百姓，不只见功名。我也是忧心边关安危，所以才……忧心不难，难的是有治世之策。他竟懂这些。好一个屯粮之策！天香学府鼓楼虽识时务，但终归要忠于天下百姓。有才学便是才学，谁都偷不走。挂上去了，快看灯笼下的名牌！瞧见没？那是鼎魁之位。京城温家这次是真要出一位女相了。去年听说还是定北侯夫人林婉拿的头筹，如今看来，这真金终究是不怕火炼的。小姐，这是大喜的事儿，您怎么还哭了？我只是太久没见过这个场面了。快，去差人给丞相府送个信，告诉谢相，我没让他失望。小姐的鞋！妹妹若是不想去领官服和腰牌，直说便是，何必用这种法子？现在去跟他争辩，只会引来更多人围观。他算准了吉时将至，若是我就这样一身去接御赐的腰牌，定会被那些言官说成是不敬朝廷殿前失仪。妹妹，大家都等着看鼎魁的风采呢，你还不快去？温玉，妹妹，这吉时可是不等人的。你若是这副邋遢模样走下去，怕是这鼎魁的名声，明日就要传遍京城，成个大笑话了。温玉，谢相，您怎么来了？别动，这只鞋尺寸应当正好。谢相，使不得，这可是学府楼顶。您是一国之相，万民敬仰，怎能大庭广众之下动女子之足？快起来！谢相，万万不可！您乃百官之首，此举实在是大违礼法，有损官声啊！就是啊，谢相，温妹妹虽然夺了魁，但这男女授受不亲，您这般自降身份传出去，让天下文人怎么看您？忘了和各位说，温玉姑娘已经签下我的求婚书，名分早定。只是前阵子碍于谢某公务繁忙，所以迟迟没有礼成。今日我为内人穿鞋正官，何谈失了礼数？还有这等事？去领你的腰牌吧，剩下的由我。温玉姑娘，
今日殿试策论现场答辩3项皆为上乘。你所论北地民生，不只有才学学，更有济世之心。以天香学府就例，凡夺顶魁者，可得顶魁腰牌1枚。此牌不仅是荣誉，更是入仕凭证。文玉，揭牌。谢过诸位老师。今日你以真才实学夺魁，当得起这枚腰牌。从今日起，你不只是未来的丞相夫人，你是天香学院钦定的顶魁，也不枉你日夜苦读。前世我退了一步，退掉了自己的前程。这一世，这枚腰牌是我亲手夺回来的。恭喜你，温顶魁。谢相，这一次我没有让。既然谢相早已定下姻缘，今日又见证温姑娘夺桂，真是双喜临门。谢相，方才温姑娘那篇策论，还有殿内答事，皆见解独到。谢相当年也在这里夺过魁。他不光夺魁，当年的卷子至今还锁在阁中当范本。温姑娘，我们当年也算教过谢相几日。原来诸位是大熟恩师，温玉失礼了。今日你是顶魁，不必再拜。凭什么？他凭什么什么都有？记忆结束，谢某便先行带他回去。快看，是丞相和新科顶魁。刚才上面传出话了，谢相早就求娶了温家小姐，刚才还亲自为她穿鞋呢。今日朝中不是传闻有急件处理吗？谢相怎么还有这有前情逸致，带我来这里看灯？朝务自然是忙不完的。那您为何还……我早些时候没来，是因为我知道以你的才学，定能在那学府楼夺魁，无需我助阵。至于现在才出现，是想趁着这全城瞩目的机会，让那些不安分的人都知道，你温玉已有所属。谢相刚才在那楼顶，胆子倒真大，全京城的人怕是都要议论您这个自降身份的丞相了。议论便议论，若连你的一双鞋都护不住，这丞相当着乏善可陈。谢相，如今我已近日为了北地和边关的事务，过几日便要入仕。若您不嫌弃，我想帮你。入仕之路并不平坦，我只愿你所顺利，谢某帮尚能应付，不愿你为此劳累。谢相，我夺这头筹不是为了躲在相府后院享清福的，我明确告诉你，绝不逞强，我也绝不想可可。好，那便依你。这幅画还没画完，不堪入目。那天您竟然全看见了，从那个时候起，您就在看我。谢某，龌龊，骗了姑娘。谢相，您在说什么？那日桃林选亲，谢某并非如口中所商那般恰巧路过，谢某是得知姑娘在哪儿，便早就前往，潜伏多时。姑娘扔下发带的一举一动，谢某尽收眼底。所以，从我扔掉发带到您出面，全在您的预料之中。谢相，这难道就是您的蓄谋已久？是心悦已久。我想知道，我们平日不近女色的谢大丞进相，在新婚那天，是不是也会像现在这样小心翼翼？温玉，你怎可如此胡言？我只是问问谢相在慌什么。好了，不逗你了。既然谢相心悦已久，那便别闲着了，快点一起处理你的公务。谢某出去拿些吃食，你且先看着。没想到权倾朝野的丞相竟这般不经斗。相爷，更深露重，您这是？
糕点拿来了吗？拿来了。厨房离这儿这么远，相爷拿个糕点，倒像淋了一场大雨。夜里燥热，用冷水净了净面。谢相，这北地商税调动，我在书里看的策论是轻徭薄赋，可各州县亏空，竟能转嫁给边军，理论和实践差距很大。纸上谈兵终觉浅，这就是我不愿你劳累的原因。有些阴暗龌龊，书里是不写的。小姐，您歇歇吧。这段日子您处理的韩文越发多了，尤其是这北地递上来的折子没完没了。你不懂，我处理的越多，发现北地缺的就越多。户部拨下去的粮草明明够吃半年，可北地为什么还在报饥荒？温姑娘，相爷也正为此事忧心。北地路远，传消息总要慢上半月。慢半月，百姓就要多饿半月。去备车，我要亲自去一趟北地。这太危险了，相爷若是知道……就是因为危险，我才非去不可。这折子里的太平，我看够了。小姐，此去北地路途遥遥，到了那边可要顾着自己的身子。我没事，我得亲眼去验证折子上的事，北地百姓等不起。小姐，怎么会这样？不是说赈灾粮已经发下去了吗？粮？哪里有粮？大叔，朝廷拨下来的调度，难道你们一粒米也没见到？官家小姐，那宋家说战事吃紧，要在北地强行征税征粮，北渡早就被榨干了。知晓您是京城来的官，是谢相的人，这是咱村里剩下最后一口干净的饱腹粮食了，您别嫌弃，快吃吧。小姐，您一天没吃东西了，这粮食我吃不下去。去，把我们马车上剩下的干粮都拿出来，架锅做成米粥，发放给在场的所有百姓。多谢官家小姐，多谢救命之恩。宋要横征暴敛，宋家这是要百姓的命，填他宋萧的野心。我这一碗粥救得了这一时，救不了一世。哎，侯爷，您怎么？侯爷真是好大的威风！这北地遍布你的眼线，我前脚刚到，你后脚便能杀过来。文玉，你还是这般伶牙俐齿。你与那狗丞相谢灵大婚已过数日，却一直未理成，真当本侯什么都不知吗？那又如何？你若是假成婚，只为赌气于我，大可不必如此作践自己。我已经集结了30万兵马，等本侯清剿了外敌，头一个要清理的就是京城。清理京城，侯爷好大的野心。野心？你先看看这个，再说谁有野心。这字迹确实是爹爹的。看清楚了吗？你爹通敌的证据就在本侯手上。宋萧，这种构陷你前世就用过了。前世是前世，这是今生，自己难道能作假？他私通敌国，引狼入室，这是诛九族的大罪。我相信爹爹。他都要卖国了，你还相信他？正因他是温家人，做任何事定有他的用意。而你所谓的这些证据，未必不是为了大局而下的棋。你当真冥顽不灵？为了老头和谢灵，你连命都不要了？宋萧，证据你拿走，温家的命我前世没保住，这一世你休想带走。文玉，求你，求求你，别走！只要你回来，本侯把所有的证据都给你。本侯不仅不诛你温家，还保你温家一世荣华。侯爷，拿我爹的命做交易，这就是你所谓的求？不是交易。本侯只想让你在本侯身边，哪怕只是看着你也行。文玉，你跟谢灵根本没有理成，你心里还是有我的，对不对？宋萧，你前世是如何待我的，你我心里都一清二楚。前世你冷落我，在那偏僻军营折磨我，甚至亲手灭我九族，那样无情。如今你为何要如此死缠烂打，纠缠不休？文玉，本侯在重来一次的时候，就已经想得清清楚楚了。
以前是本侯瞎了眼，本侯混账，我只愿老天给我一个重来的机会，让我好好补偿你，让我们重新开始。可是，我也从来一次了。温姑娘，侯爷他不用管他。宋萧，前世的血债不是一句重来就能抹平的。这一世，你还是在这西北继续做你的春秋大梦吧。温玉，你当真如此绝情？你若敢踏出这扇门，本侯便在这北地，在这京城血洗温家！我要诛你九族，听见没有？我要诛你九族！姑娘，侯爷喊得这般凶，咱们真的不理会吗？随他去喊，他只会这一招。我现在可不是那个前世被锁在西北军营，只能任他拿捏的温玉了。小姐，记下了，今年西北军在这一带强征了3次粮，名单上的地方官全拿了宋家的好处。这些还不够。姑娘，您是个明白人，这些证据若能递到京城谢相的手里，我们这北地百姓就有救了。老人家放心，这些消息一并都会送往谢相案头。这些证据定要亲手交到谢相手中。温姑娘，这些本该是相爷处理的，如今倒全压在您身上了。相爷近来忙于布局，我帮他守好这一方案头，也是分内之事。姑娘，相爷今日还是不见踪影，属下已经3天没见到他了。知道了，不必多问。他有他的谋划，等到了该让我知道的时候，他自会告诉我。爹，宋萧来了。来得倒快。圣旨到，温氏一族私通外敌，罪不容诛。温玉，本侯说过会让你求着回来。来人，给我围了，哪怕是一只苍蝇也不准飞出去。温大人，圣旨在此，通敌叛国是死罪。你是自己束手就擒，还是本侯亲自动手血洗温府？温家世代忠良，不错，但温家忠的不是那座上的傀儡，而是天下百姓。西北军暴虐，民不聊生，我调外敌兵马进京，就是要让这江山换个明主。温玉，你听到了吗？这就是你誓死效忠的温家。通敌的函件字迹凿凿，你还有什么可狡辩的？宋萧，你手里的那些函件，我早就知道了。不仅知道，而且那些所谓通敌的函件，这段时间在我案头上，我都不知处理了多少份。你一直在处理相府公务，原来你早就……侯爷，外面全是兵！谢灵，你竟然真的勾结敌国！宋侯爷，这叫借兵清君侧。玉儿，有没有受到惊吓？我没事，只是我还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们了。谢灵，当初我在北地两国交界处，曾感慨于民生之苦，那时遇到的你。姑娘觉得百姓更在乎的是谁当皇帝，还是谁能让他们吃饱饭？明君昏君，看的不是君臣，而是民。若君主暴虐如虎，百姓何必守着空城？后来我将这些想法和你说过，那个人……玉儿，那日与你谈论百姓人，正是敌国君主。什么？他敬佩你的见识，更不愿见北地流血，所以才愿意借兵于我，里应外合，让昏君下台。起来，下去！宣谢灵和温家是逆贼，快写！宋清，外面全是敌国的精锐和谢灵的人，
这写了也没人听啊！快说，西北军还没死绝，只要指出在手，本侯就能调动关外的大军回援。快写！你还敢来送死？宋萧，你以为你还能调动西北军？这是我亲自走访北地收集的证据。你克扣军饷，强征民粮，纵容手下副将屠杀村落。你猜那些被你吸干了血的将士，是听你的尚方宝剑，还是想取你的项上人头？不可能！那些贱民怎么敢？得道多助，失道寡助。宋侯爷，你的时代结束了。宋萧不仁，害我兄弟饿死冻死，我等愿追随丞相，归顺信主。旧朝腐朽，宋氏乱国。今日起，北地赋税，开仓放粮，全免3年。温玉，我不信，重来一试，我竟还输给了你。这天说变就变，可变了天，咱家里的米缸竟满了。听说那位敌国君主与谢襄交好，兵不认血就让那位下台了。咱们百姓啊，哪管谁在上头，日子变好了才是真。新皇登基，大赦天下，谢相婚姻同庆，大家快来看啊！温姑娘，朕一直好奇，你那日为何笃定朕会出兵？因为陛下不是为了侵略，而是为了长治久安。温家小姐才智双全，协助谢相清君侧，乃是巾帼不让须眉。既然先皇赐婚在先，朕今日便锦上添花。朕宣旨，将当朝丞相谢灵赐予温玉为夫。臣谢主隆恩。谢相，这下你可真的是我的人了。臣心甘情愿。小姐，谢相说了，他要亲自盯着礼部和相府的人操办，绝不让您操半头心。玉儿，谢相当真是把整个京城都捧到了你面前，拼力克抵一城，这在咱们大朝可是头一份。爹，您放心，这一世，女儿要风风光光的嫁。没有前世的惶恐，没有被迫的委屈，这一世的阳光好像终于照进了我心里。小姐，谢相刚才回头瞧您了，您怎么反倒躲起来了？总是看他，倒显得我多急切，让他这么轻易看见，不是便宜他了。谢相，这屋里的烛火倒是厉害，竟把您的脸映得这般红。温玉，我终于娶到你。我当谢大城官要发表什么宏图伟塑，憋了半天就这一句。怎么，谢大丞相，这可是您求来的婚事。温玉，怎么，谢大丞相见惯了朝堂风雨，竟被这小小的一个吻定住了？你刚才……其实那天晚上在书房，看着你低头教我核对北地函件，我就想这样做了。只是那时候怕你心思乱了，没法专心处理公务，这才忍了下来。现在，这一吻是补给你的。外面都说谢相是白衣卿相，温润如玉。今晚我倒想亲自看看，我们的谢大丞相新婚是不是也一样温润？果然不是烛火的原因，谢相这脸红的，倒像是要烧起来了。谢灵，你……温玉，我曾经有过一世，在那一世里，你是定北侯夫人。你说什么？我本想着等我一统朝局，亲手从西北将你救出来，可谢某无能，那一世早逝，没能等到救你的那天。那是谢某前世临死前最深的一件憾事。没能救下你和温家，
那是谢某前世临终唯一的遗憾。其实，谢某幼时随家父走访世家时就曾见过你，那时你还未及逼，在后院学文识字。你对先生说，你读书是为了造福天下百姓。谢某从未见过如此奇特的女子，那日便已倾心于你。所以你才会在这一世官拜丞相后立刻推行女官考试。谢某坐上这个位置后，第一件事就是游说大儒老师们，给天下女子一个证明自己的机会。因为我知道，你一定会出现。别说了，谢灵，该说谢谢的人是我。前世我在那西北军营受尽折磨，被宋萧毒死时，我本以为这世间已是一片黑暗。谢灵，你可知你的蓄谋已久，让我这一世过得何等开心？你给了我名分和考场，也给了我重活一次的底气。谢某，今生所幸。夫人莫恼，若是夫人觉得谢某昨夜不够温润，谢某今晚可以再……谢灵，你还说你那副谦谦君子的模样全是装的，还不是夫人总故意撩拨谢某？我哪有？分明是你自己控制不住。谢相，这件礼物我十分喜欢。这不是那位风光出嫁的定北侯夫人吗？怎么落得跟个疯婆子似的？文玉，救救我！救救林家！林姑娘，今日是温家大喜，你在此哭嚎是何居心？宋萧他不是人，他把我们林家全带去了西北，可仗他输了，他嫌我父就是累赘，竟然把他们全杀了。从那以后，他就再也没看我一眼。这种日子本就是你自己抢过去的。我遭报应了，文玉，你不知道他死的时候有多疯。他自刎的时候，口中还疯了一样念叨着你的名字。他说，他希望再来一世，只让他一个人回来，好把你抢回去。他到死都在算计你。我懒得听这些，宋萧的死活与我何干？求求你收留我吧，给我个活计。林婉，我从来没要求过你做任何事。至于宋萧，我对他的气和恨，早在重生的那天就散了。宋萧走到今日，是他自己的执念与罪孽一步步逼出来的结果。他自刎，是他自己选的结局。你为了自保，想把他的死也算到我头上，别把这脏水泼在我身上。文玉，我不求别的，只求你给条活路，让我有个地方能活下去。温家西街巷有个成衣铺子，你过去做杂活吧。谢谢，谢谢。从今往后，别再出现在我面前。夫人，我们走吧。谢相，今日之后，那些旧事真的都过去了。有我在，谁也翻不了旧案。过去让它过去，往后的日子才是你们自己的。